记者苏金凤台中报道，成年礼象征着孩子的成长，已迈入成年阶段，是相当值得推动仪式。台中市明道中学昨晚举行遵循古礼的成年礼，全校1500多位高三生齐聚一堂，由学生代表身着古装戴冠插簪，象征即将告别童年，开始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仪式结束后，学生各自回到班级教室，向在场父母开口说我爱您，感谢父母养育之恩，画面相当感人。明道中学举办成年礼已迈入第23年，仪式根据先行仪礼简化而成，并由总统府资政暨乡土文学作家吴胜、明道中学董事长王俊杰、校长汪大九、家长会长阮春明等人担任主宾，为身着古装的学生加冠及笄。学生行完古礼后，回到教室与家长们展开平日非常难得的对话，向父母表达平日难以启口的感谢话语，场面相当温馨。其中高三八班同学播放自行拍摄的影片，记录日前拨打电话给父母说我爱你的珍贵画面。影片中，同学利用下课时间拨打电话给父母，谢谢爸爸妈妈平常的照顾，我爱你们，妈妈我爱你，感谢你把我养这么大。片中有父母听到后害羞表示，老师要你们打的吼，有的则担心的回应怎么了，你在哪里，也有父母开心的说我也好爱你。餐饮科三年一班同学则轮流拿花站上讲台，向台下父母表达感谢，同学也互相拥抱，鼓励彼此说出对父母的爱与感谢。一位男同学感性分享，他表示这个18岁对他来说很不一样，因为明年就要离家去澳洲念书，很舍不得家人，谢谢爸爸还有妈咪让我去澳洲读书。他说从小到大他都叫母亲妈咪，就算已18岁。也有同学向父母表达感谢后，在一旁默默拭泪，频点头说很感动也感谢。明道中学校长汪大九表示，华人社会较不习惯开口说爱，希望透过成年礼创造亲子间宝贵回忆，让学生学习感谢父母，并把爱说出来，鼓励则能让学生了解华人传统文化，传承社会责任。